这才是甘肃陇南最美的10大风景，去过一半就是甘肃人。1. 关鹅沟，人间仙境小九寨。2. 万象洞，华夏第一洞。3. 云平三峡，壮美的险隘之地。4. 鸡峰山，陇南第一山。5. 晚霞湖，深藏闺阁的陇上明珠。6. 杜甫草堂，神州第一词。7. 杨坝生态旅游风景区，陇上江南。8. 哈达浦红军长征纪念馆，中国工农红军万里征途上的加油站。9. 文献天池，秘境天野，人间瑶池。10. 西峡颂，中国西北第一峡。